听音效猜逃生，第一个。这个听起来有点熟悉啊，但我怎么想不起来是谁了呢？你们知道吗？不是，这个你都听不出来，这不是驯兽的滚动吗？哦，原来是驯兽啊！我说我怎么不知道呢？原来他的技能对我的飞天无效啊！回答正确，下一个。这不是蛋仔的那个回溯技能吗？接魂夜里有人有这个技能吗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呀？这个可能还真有，不过这个逃生的出场率实在是太低了，基本上遇不到的那种。魔术师对不对？看来某些老牌逃生的强度确实有点低了呀，这追捕连认都不认识，得考虑加强一下了。下一个。这个声音我一辈子都忘不了，他是我最恨的叛徒。管家的技能不对呢，我怎么觉得有点像是舞女的呢？不可能，舞女的技能我也很熟悉，如果只有后面那一声的话，那还有可能是舞女，但是前面那个音效明显是摄魂命中的音效，后面那个是摄魂到队友之后，队友到自己头上时的音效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艾莉你能当警探呢，细节这方面还是你厉害啊！低调低调。嘿嘿，下一个。好像是水的声音，逃生里和水有关的技能应该不多吧？好像就只有船长和水鬼的技能和水有关系吧？肯定不是船长，船长的技能音效是这个。你是不是短视频刷多了？这是船长的专属 BGM， 不是他的技能音效啊喂！是这样的吗？那就是水鬼的了。船长的音效不会这么长的，只有水鬼打洞时才会有这样断断续续的音效。bingo， 回答正确，最后一个。我觉得这个就不用猜了吧，这要是有人听不出来，就可以直接辞职了。同意，每次听到这个，我都感觉脑袋晕晕的。这个包是黑拳呢，不是黑拳，我直接吃好吧。Nice。